如果還有人問中國的資本管制到底能嚴到什麼程度，答案來了。央行這幾天的一個大事件，境外匯款核實身份的門檻從1萬美金直接砍到1000美金。如果你以為小額匯款匯點錢到海外還能僥幸逃過監管，那你注定要失望了。當你還在擔心炒幣、炒美股、炒什麼資產的時候，監管部門已經默默把真正的大刀砍下來了。根據最新出台的中國人民银行央行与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、中国證券监督管理委員会聯合頒布的《金融機構客戶盡職調查和客戶身份資料及交易記錄保存管理辦法》，明確規定，凡客戶單筆向境外匯出資金達到人民幣5000元或等值外幣1000美元及以上，就必須實名核實身份。一夜之間，過去被認為是灰色地帶、小額籌資轉賬的空間徹底被掃大。哪怕你只是想給自己在香港、美國的賬戶裡賺幾百美元，哪怕只是幾千塊人民幣，都將被列入反洗錢、反資本外流的重點核查名單。換句話說，從明年2026年1月1日起，中國人的錢想轉出國，就要接受等級更高、顆粒度更細的顯微鏡級別審查。為什麼說這是一個大事件？因為它標誌着，不僅對所謂炒幣、炒股、跨境投資的人，更對普通想匯款到海外的普通人，不只是打擊某一種渠道，而是全面封鎖境內到境外的資金通道。不只是金融機構必須配合，而是所有支付渠道，銀行、支付寶、微信、非銀行支付機構都被納入管控範圍。為什麼這次收緊力度遠超過去？門檻從1萬美元降到1000美元人民幣5000元。多數人可能對1万美元以上匯款需要核實身份早有心理準備，但這次門檻驟降90%以上，幾乎覆蓋所有普通人。幾百美元、幾千塊錢也必須實名登記。不只是銀行轉賬，就連支付寶、微信支付、所謂第三方支付機構、非銀行支付機構也必須履行同樣的反洗錢身份核查義務。換句話說，再也沒有灰色通道。匯款人姓名、賬號、住址，收款人姓名、賬號、地址，這些都必須清楚記錄，並在跨境匯款時一併提交給境外接收機構。信息保存期限不少於10年。只要金額觸發門檻，就必須核驗。若遇可疑交易跡象，無論金額多少，都得查。一句話，想把錢搞出去，基本不可能了。那麼，這到底是為了什麼？官方說是反洗錢、防恐怖融資、規範跨境資本流動，不外乎是抑制資本外流，維護國家金融安全。但如果從另一個角度看，這就像給所有想出國留學、海外置業、海外投資、給海外賬戶躲錢的人築起一堵心牆。對普通人而言，突然之間，港股、美股、海外房產、海外投資變得難上加難。即便只是匯點學費給家人在國外匯款，也可能因為身份核查被延遲、被攔截。地下錢莊、小額多筆匯款、小渠道匯款、昔日老套路幾乎都失效。對資金密集的小微企業、跨境電商賣家而言，每一筆匯款都要提交身份證明、貿易背景、用途說明，手續繁雜，到賬時間可能大幅延長，嚴重影響資金周轉。如果頻繁小額、多筆分拆匯款，很可能被列為高風險客戶，遭到限制甚至封禁。對整個金融體系與資本流動而言，跨境資金流動將變得極度透明與可追蹤，匿名隱蔽的資本流动空間幾乎被徹底封鎖。用所謂虛擬貨幣、穩定幣、OTC 轉賬港卡等繞道方式，將面臨更高法律合規風險。如果說之前打壓虛擬貨幣只是警告，那麼這次是真刀真槍的把錢封鎖在國內。
很多人可能還沉浸在幣圈暴跌、炒幣風險、股市低迷的痛苦裡，但更大的變局已經在暗中逼近。現在不再是幣能不能炒，而是錢能不能出得去。穩定幣、OTC、地下渠道、港卡被認為是隱形跨境通道的通道。這一次，這些通道都被一一封堵。對於普通散戶、中產階級、留學生家屬、海外投資者，如果你曾經幻想着把一點資產轉到海外，起碼給自己留一道後門，保住一點海外資產財富，現在必須警醒了，這道後門正在被釘上釘子，徹底封死。過去10年，中國的外匯管制基本都是波浪式收緊。2015年，資本外逃嚴重，外匯儲備從接近4萬億美元一個月降掉上千億。2016年起，地下錢莊被重錘，假貿易被嚴查，外資併購被限制。2017年，海外購房基本被切斷。2021年起，虛擬貨幣全面封殺。2023年起，裸官高淨值群體成為重點對象。現在輪到普通人了。而這一次的尺度前所未有，5000元人民幣，1000美元。你沒看錯，不是5萬，不是1萬，而是5000。這個數字意味着什麼？意味着一個剛畢業的年輕人，只要給在外國留學的同學賺一筆房租，就會被記錄核查。意味着一個普通家庭給在海外打拼的孩子匯生活費，也要被層層過問。意味着一個小生意人給國外供貨商打個定金，也要被懷疑是否有外流傾向。這是歷史第一次，幾千塊錢都變得異常敏感。在資本流動的層面，你不再是公民，你被當作一個風險變量。你的每一次跨境資金動作都會被打上標籤，疑似資本外流，疑似洗錢，疑似規避管制，疑似異常跨境頻繁交易。你的名字、身份證、賬號、IP、收款人信息、用途說明全被記錄在系統裡。而這些數據不只是銀行在看，他們會匯入一個名字聽起來冰冷又冷靜的地方——中國反洗錢監測分析中心。這不是電影，這是現實。為什麼會這麼急？只有一個原因：錢正在以肉眼可見的速度離開中國。數據顯示，近2年，中國經常賬戶順差雖然仍在，但金融賬戶與資本賬戶持續流出。特別是，居民換匯需求增加，企業境外投資顯著加速，高淨值人群通過各種方式轉移資產，富人換護照，中產買海外房產，普通人開境外賬戶。這些行為被統稱為一個詞：資產逃離。而對一個正在承受多重壓力的經濟體來說，資產逃離是最可怕的事情之一。房地產已經撐不住，消費信心仍未恢復，出口環境惡化，失業率居高不下，中產資產大幅縮水，地方財政緊張，銀行壞賬壓力越來越大。如果這時錢還在源源不斷地流向海外，那將是一場災難。所以答案只有一個：堵匯款，堵路徑，堵縫隙，堵出去的每一條可能。這和虛擬貨幣的嚴打剛好形成一個完美閉環。你用人民幣買 USDT 換美元轉移海外，現在每一步都被盯上。銀行查錢從哪裡來，支付平台查你和誰交易， OTC 被重點盯防，穩定幣被定義為隱形跨境通道，相關賬戶被批量封控，上游下游一起清理。曾經那些你覺得聰明的路，上優下優，拆分轉賬，繞行港卡，朋友代收，海外平台中轉，都正在被一個一個標記封死。誰最開始感到窒息？不是富人，富人永遠有資源，有律師，有通道，有國籍，
有護照。最先被困住的是普通中產和想掙扎的年輕人，這才是現實最殘酷的部分。他們是想給孩子留一條退路的人，想為自己留一個 Plan B 的人，想把積蓄的一部分挪到海外的人，想在風暴中給家庭找避風港的人，現在幾乎全部被擋在鐵門之內。你辛苦工作10幾年換來的積蓄，在賬面上寫着屬於你，但離開這個系統的那一刻，卻要經歷層層拷問、審查、懷疑。你不再是一個自然人，你是一筆被管理的流量，一筆不允許離開的流量。這預示着什麼？一個非常殘酷的方向正在逐漸清晰。未來幾年，中國會進入一個更加封閉、更加謹慎、更加強調內循環的階段。這意味着，錢優先留在國內，資本不再自由流動，出海資金被高度管控，肥水不流外人田成為潛規則，境外資產配置難度越來越高，普通人的選擇權越來越少。你還能出國，你還能留學，你甚至還能投資，但你不能輕易把錢帶走。錢很可能會成為你最後失去自由的東西，而你卻只能眼睜睜看着規則變更，無能為力。